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5月11日 AM 新闻，我是嘉豪。要发生什么特殊代，头先就来报现在。国内伫今仔日增加57188个本土病例，另外对12开始在家检疫、在家隔离自主防疫民众，若准快筛阳性，医生确诊就算是确诊。今仔的 BNT 疫苗因为外国系统出问题，爱到5月16日到台湾。不过医生认为讲有啥物款的疫苗，就赶紧去做，这病毒是无一个等候的。在机器上局针对着台中以南县市发布大雨特报告，台南区香港落雨造成灾情，甚至树啊倒去，车路被开。讲到咱国内今仔日增加57188个本土病例，而且有8人死亡。咱的政府为着要确保这 PCR 医疗量能，对5月12开始在家检疫、在家隔离自主防疫民众，只要是快筛阳性，经过医生确认，就会当算是确诊。另外，指挥中心也宣布，民众会当对外国买这快筛试剂寄入到台湾，唔免申请，上济会当寄100支。也讲到最近这确诊病例有真济是有新的妇女，指挥中心也认为讲有新的女性重症风险比较较悬，也甲因列入去非随口服药的使用对象。以妇产官斟酌咧照顾红婴仔，这是婚龄备了一个妇产人顺利生的上生仔。这个妇产人伫初八下晡，因为急性出血，转去台大婚龄分院。伫入院进前 PCR 采检验出阳性确诊，以妇产官启动高规格防疫，互伊顺利甲囡仔生落来。因应有新的妇产人若是确诊，重症的风险相对较悬。指挥中心嘛宣布，经过专家会议的讨论，为即时开始，甲有新的妇产人纳入去非随口服药的下用对象。只有开放这个口服的药 Paxlovid， 目前并没有这个用于孕妇的临床资料。如果临床医师评估之后认为说利大于弊，使用的效益大于风险的话，那要充分的告知病患，并且获得病患同意之后呢，才可以使用。即马国内疫情持续在拖，11拜三国新增加57188个本土病例，有8例死亡。伫确诊的个案内底有9例是重症。因应医疗量能的负担真大，为12开始会有新的制度，居家隔离、居家检疫、甲自主防疫3类的民众，快筛采检阳性，经过医事人员的确认，就等于是确诊。指挥中心提醒，这3类的民众爱伫咧视讯互医生看的时阵，甲家己做快筛的试剂，顶管写名甲日期，边仔放健保卡做伙翕相，互医师来认定。透过远距视讯诊疗，医师协助评估确认快筛阳性的结果。双方如果对这个有共识的话，那就会用健保卡上传阳性结果自动通报，或者至法传系统通报后，系统会自动研判为确诊。另外，因应快筛的需求量大，指挥中心嘛宣布，为即时开始到6月底，开放民众免申请专案核准，就会当为外国买个人使用的快筛试剂，上济是100支，无限制敢是为福部有核准 EUA 的产品，不过敢若限定会当家己用，袂当摕去卖。不需要到食药署这边来专案申请等核准，可以直接由海关放行通关，也不限是卫福部所核准的这些 EUA 的产品，但是如果不是我们EUA这些产品，那未来当然使用的一个相关的结果就自行的负责，那这些也不能够作为配合我们防疫政策的一些判断的依据。指挥中心提醒民众，若是家己为外国买快筛试剂入来，煞搁摕去卖，安尼就违反医疗器材管理法，通罚3万至100万的罚款。也让外界关心用喙瘾检验的快筛试剂的情形。食药署回应讲，国内已经有几件厂商有摕试剂来做申请，也有部分爱补件，目前拢伫审理当中。记者综合报道。咱国内疫情当咧严重，也有医生反映讲，有一寡确诊者领袂到药啊，烦恼会耽误到治疗时间。也讲这视讯门诊是真歹预约的。指挥中心表示，线顶看诊确实是有限制，目前各县市拢有在家照护专职病院，会当提供评估甲开药啊，也请这家属代替去领，或者是甲药啊送到领导。车窗摇落来，予医护人员批下体检，台北市新社木沙机场体检站11启用，透早就出现车潮，确诊人数一直增加，不止快筛需求爱疏解，针对中重症确诊者也会赶紧换药啊。不过有医师反映，因为领药的定数真麻烦，出现未少确诊者提报抗病毒药的状况。很多民众确诊了，却拿不到药，但是政府又说手上我们有买药啊。所以这个最重要的是一个流程的问题嘛，所以我们一再有呼吁说，要把这个整个过程把它
缩短。抗病毒药物它主要的适应症是针对65岁以上或者65岁到12岁之间，如果它有一些危险因子的这些族群，能够在发病的前5天还在轻症的时候早一点给他投药，可以避免后面重症的发生。环保的措施黄金投药的时机，医师呼吁中央应改善流程问题，因为目前有抗病毒的药局无济，有不少人摕药单啊四界找药啊，要居家照护确诊者是线顶挂号实行看诊，所以因为有药报满，要等几啊天才能看到，也致使领药的时机延前。我们现在也是请各地方政府能够把这个远距的部分跟这个居家照护能够开药的这个部分的资讯能够更汇整的清楚，然后让民众能够方便来了解那利用这个不管是卫生所或者是说居家照护的这个基层医疗的这个体系，然后就近来看诊跟送药啦。指挥中心表示，会请各地方政府甲相关平台整合，互开药的资讯更加清楚，也特别提醒目前开价的药啊，要符合发病5天内无使用上诉、风险因子等条件。医师伫开药单的时阵，也特别注意是毋是药物交互作用。记者综合报道。讲到新北市今仔日确诊人数要19000多人，台北市要8000多人。虽然这台北市是平前一天有较降少寡，不过台北市长郭文德认为讲，这是因为 PCR 检做袂起，出现一寡案例无随列出来情形。另外，台北市副市长黄珊珊在早起快筛阳性，郭文德接到通知了后，目前快筛是阴性。PCR 就是要找外面的lab。我跟你讲，我们外面的lab已经满。我们今天到8200的嘛昨天1万件8200。你觉得台北疫情有改善吗？没有。那所以是什么？黑数 ，PCR 挡住了。对，黑数。台北市12增加确诊人数8265例，比前一天减少2018例，降低将近2成。市长郭文德表示怀疑，认为是 PCR 检测能量限制产生误数，会找出实验室协助增加检验量。是不是有黑数我认为应该是有一点的。台北市的医疗量能不是台北市在用 ，PCR 量能很多都是做外县市的。台北市副市长黄珊珊11快筛阳性，伊伫面册表示，做防疫工作2日外，总算也是甲这病毒共存。看到这雕塑木像的敌人，郭文德接到消息了后，快筛阴性。佮表示，透过视讯会议，黄珊珊甲团队也是继续工作。下礼拜疫情会是上严重挑战。最危险还在下个礼拜，即使被关起来，你知道，透过视讯还是大家都还在工作。郭文德也发现，北捷载客量下降，民众检测活动已经出现自主放射现象，对防疫有帮助。不过，新北市11增加的本土病例也是全国上最，有19620人，接近2万大关。为改善法定传染病通报系统特车，和确诊民众照护因地的情形，新北市即马开始试办居家照护快速衔接计划，透过阿东组织新店更新，甲新北联合病院协作。那采检时留完整的资料，确诊是PCR阳性了，对加速启动健康评估分流甲居家照护。针对65岁以上的优先视讯评估用药，85岁以上加强关怀追踪。然后会开始处方签释出给核心药局抗病毒用药来配送。因应特别到位的高峰期，棒球港最大型社区体检站要加开防疫急门诊，新北市29区卫生所也要加设居家照护服务。记者综合报道。本地伫咧5月12要来送到台湾的儿童 BNT 疫苗，指挥中心今日表示讲，因为 BNT 的资讯系统出问题，时间长着，要到16才会送到台湾，上紧要20过后才会当开始互囡仔注。另外，囡仔注这莫德纳疫苗意愿6都除了高雄，还佫伫咧统计以外咧，其他5都拢无超过50%，亲像台中只有28%尔。不过有医生也呼吁讲，这疫情当咧严重，有啥物款？疫苗就赶紧去做。台中市囡仔注莫德纳疫苗11开始，有家长看到疫情严重，就去带囡仔去诊所注。不过也是有家长也搁伫看，指名要等 BNT。因为疫情很严重啊，对啊，所以赶快带来打。对BNT 的吧？怎么说 ？BNT 的后坐力才不会那么大。对，所以会选 BNT 就对。疫情严重，不过儿童疫苗注射意愿无悬。台中头一天入去学校住的敢若27人，以6度囡仔注莫德纳的意愿来看，
除了高雄也未完成调查，台北市33%，新北38%，桃园48%，台中2%，台南41%。外界底有一寡家长拢伫等 BNT， 不过中央流行疫情指挥中心表示，原定12到台湾的儿童 BNT 疫苗，因为 BNT 通知资讯系统有问题延期，一定16才会到。15号起飞，16号到，不过这也不是100%，不过我们知道它航班已经定了。那当然，如果时间到了，就是进来了之后，我们再安排他施打的一个时程。但是中共儿童 BNT 上紧爱20以后才会当开始做，也毋过有小儿科医师是呼吁，依照国外研究显示，莫德纳甲 BNT 疫苗对6至12岁囡仔产生的副作用，拢比青少年较低。病毒未惊人，请家长赶紧互囡仔做。在医界就是流行一句话，就是说。不要再等 BNT 了，你再等 BNT 等下去就只等到 Omicron 这样子，所以我们知道这个病毒已经是无孔不入了。所以如果说你小朋友的身体状况不错，而且是有意愿要施打，应该是尽速施打。作为儿童疫苗政策一直变，即马 BNT 到货时间又搁延误，学生家长有产生选择性障碍，地方政府甲公卫体系原来真伤脑筋。记者综合报道。屏东一位杨小姐由一个国小4年仔的后生呢来确诊，伊捌烧到40度，而且伊事先有准备药啊，甲一寡食的物件。这位小姐呢，佫伫咧网络顶头学安怎甲这现坎的所在掠互送，互伊这个破病这个后生呢会当较快活，而且也有甲这发病情形安怎照顾的方式全部记录落来，要分享给大家知。真喜倒伫个面床顶，查某囡仔为5月初发烧了后，3天内体温毋捌比38度较低，佫捌烧到40度半。为着替囡仔降温，查某囡仔的妈妈用冰枕，佫好食退烧的，较袂互确诊新冠肺炎的后生一直烧袂退。你在等待的同时，你应该要先帮你的孩子做紧急的处理。住伫屏东杨小姐讲，囡仔发烧迄暗，接到老师通知班内有人确诊，走2间病院才成功验 PCR， 确定感染了后，毋过防疫专线拢卡袂通，烦恼囡仔出状况，伊求助小儿科医师，佮甲囡仔细胞软软的，互囡仔较快活，也互囡仔食一寡布丁、豆花这种食物，以免因为咽喉痛无法度食。经过3天的照顾，囡仔总算退烧啊。紧张也没有什么太大的帮忙了，除非小孩子非常的不稳定这样子，那就看着说先吃药，然后剂量多少。杨小姐事后甲准备的物件、囡仔较诊的镜头，抑个照顾的过程记录伫面册，提供予其他家长做参考。全台湾疫情也持续传开，高雄病例数3000多例，市政府研判应该是母亲节烧尾。在外地回到家里面，那在家族或家庭的部分接触，而造成可能有风险上面的一些感染。市政府发现40至49岁确诊者，头一遍比主要感染者20至29岁较侪，也有可能是外县市民众节日转厝造成的家族的烧尾。也发现大卖场、市场这个高风险所在，确诊数有增加的趋势，显示社区风险也是有。记者综合报道。那阵民众确诊了后，这防疫保险单敢会理赔呢？进前金管会有招业者来讨论，那阵是轻症在家照护民众，医生就要有开药啊，有医疗行为才有理赔哦。因那这所谓健康证明代替诊断书，产险工会表示讲，愿意接受所谓证明，不过每一间保险公司拢保留查核权利。本土确诊人数增加真济之下，防疫保单续保加理赔连续引起争议。其中有关轻症居家照护者是毋是理赔，金管会甲业者开会讨论了后，同意轻症居家照护是同大院的理赔扩大解说，也强调前提是要医疗行为，因公司爱用药才会赔。也许也不需要到开药的程度，就可以自己缓解。加上现在很多都是无症状的人啊，那如果是我自己，我可能不会想要在大费周章去请那个保险，因为应该也没多少钱。中了本来就是你如果有防疫保障的话，该赔你该赔给人家的就给人家嘛，不要一开始就是讲得很好听，就等到最后一点都不干脆，对啊，那这样保你干嘛？民众普遍感觉业者理赔真无规矩，不过金管会统计，产险业者防疫险理赔金到5月初9已经超过10亿，接近去年的一半。保险专家认为，业者现阶段伫理赔事项确实受到真大压力。用药呢，就牵扯到几个问题，到底什么药才符合保险公司的这个用药记录？有些阳性的 PCR 阳性的在家
有些医院会开给他普拿疼，有些不会开药，有些会开给咳嗽药水。那到底哪一种药才算是用药记录？可能这个保险业者还要讨论的空间，这是一个大家要注意到的事情。对所谓健康证明的采用，产险工会表示愿意接受所谓健康证明，不过实际执行上由各公司定夺，保留查核权利。根据了解，也有业者倾向不接受所谓健康证明，甚至认为居家照护并比较大于理赔，也无接受快筛阳性就是确诊。金管会是加强协调，在符合防疫政策之下，尽量协助提供兼顾各方需求的理赔证明文件。记者综合报道。今仔日早起，气象局针对着台中以南县市发布大雨特报，亲像台南、高雄拢是落大雨落甲淹水，甚至有这树仔倒去，车路的点仔敢闭开，甚至有徛家停电。目前这对流分期已经载到走去台东去啊，未来这几天全台湾的天气拢是无啥稳定。高雄透早就大雨落袂停，搁单雷公，上班的人规身躯淋甲湿糊糊，也有人都爱洗尾巴尾行，因为民生路有树仔好亲像雷公卡一个倒去，坏伫两个车道。县政路甲凯旋路是有点仔加路破去。到本来当雨落够大啊，我人一台车过倒踏落去，得开过，到迄个所在都。民众听到真大声了后，就看到路面闭起，差不多2公尺宽。市政府回应，应该是雨量超过72毫米，污水管空气熊熊煎一个人空挂雪冲起来，已经派工具机抢修。高雄古山区茶山扫船街是因为劈雷去，去雷公卡一个故障，当地500户捌停电，中昼前已经全部修理好啊。天气无稳定的情形，也使得高雄、台南透早就积水，好在在中昼前水拢退啊。3个溪。那么因为遐即个地势温啊较低吼，导致啦吼一旦风台大雨的时阵，遐拢一定会淹水的。气象局表示，水汽增加影响全台湾各地拢局部性落雨，在伊早起影响西半部比较较明显的对流分系已经刷到台东，未来几天拢是天气无稳定的情形。礼拜六受到地流方面影响，甲台湾季风增强，除了落雨，北部地区居民也明显感受到温度降低，最低温可能20度以下。周六、周日这2天，滞留锋面直接来到台湾的上空，各地都有很明显的阵雨或雷雨，而且在西半部地区以及宜兰地区，可能有局部大雨或豪雨发生的几率。气象局预测，到后礼拜3，地流方面离开，东北季风减弱，落雨情形才会缓和。月初才通车的南回公路，也因为山区可能会落大水雨，梅山口到向阳段为14至16进行预防性封起来。记者综合报道。讲到咱国内最近这确诊病例变真多，医护人员的负担也变较大，甚至这急诊塞车患者家属对这医护人员就是起卡动手。今仔日无共党派立委做伙召开记者会，回复政府就要赶紧解决这医护人员甲患者比例问题。将青花球献予护理人员，感谢因即阵的辛劳。下党派立委11召开记者会，庆祝5月12号复节。不过嘛指出，在这波疫情之下，护理人员负担加重，因为急诊塞车嘛出现医疗暴力的事件。重度才可以住院，所以我们有些情况在1:5、1:6，根本就是没有办法去照顾。以医学中心来看，我看到有的资料是白天是照顾到1:6到1:7，小夜班可能要到1:10到1:12。那大夜班差不多这种状况，12到15左右。民众应该也急，我们都了解，民众是非常的担心的，每个都觉得我最重要。口头的暴力也好，肢体的暴力也好，都会在医院里面层出不穷。针对医护人员过劳的状况，指挥中心指挥官陈时中伫7日的记者会表示，希望这上尾一阵大家会使经过。工会回应，希望中央要是爱做好任务的分工。医疗人力放在目前的医院里面。然后呢，社区的筛检，或是我们目前的电话关怀的这个部分，能够委由社区的基层诊所来共同承担。工会表示，台湾护病比平美国、澳洲等等本来就较悬，针对即马搁再提悬的状况，因呼吁应该提供充足的补偿，亲像津贴制度等等，应该赶紧来制定。记者郭本场随台北报道。
汉药清冠1号是用来治疗轻症的确诊者，不过说是即马买无卖甲欠货，着民众走去买另外一种类似的药方。不过中医师工会全联会表示讲，这清冠1号甲类似的药方，因差别是差伫咧成分比例无悬。上界重要的就是讲，这两种药啊，拢是袂当当地啉，这是药啊，毋是啉身体健康的。另外，卫福部今仔日也强调，其他治疗武汉肺炎的汉药方，目前是也未有公费的补助。汉医师按比例咧贴药啊，青仔顶罐都是清冠1号其中的一项药材，国内药情长伫均价。真侪患者拢是轻症或者是无症状，伫咧厝内照护。若是身体不爽快，会当申请公费的清冠1号。不过因为确诊的人数伤过济，例如清冠1号即嘛是大欠货。目前中医药师工会每一个月敢若会当生产37000人的份，无法度应付目前的需求量。有部分的确诊者都只好是想办法去中医诊所自费买类似清冠1号的药啊，转去，引起大家讨论。其他的类清冠是一个笼统概括的东西，那这样会一样吗？那疗效一样吗？那怎么会可能一样？不是，就是说，因为要经过中医师处方以后，中医师可以根据你个别的身体的状况，可以给你处方的内容。清冠1号红来做是医生才当开的药啊，是汉药粉，成分有荆芥、红枫、薄荷等等10种的药材夹的。下用的对象是轻症甲无症状的患者。经过中医师用细心甲患者问诊了后，会当申请公费的药单，开互患者食。也若非公费类似清冠1号的药啊，是有粉的，嘛有爱用纸的。甲公费清冠1号的差别，就伫咧药材成分的比例无共款。医师会看患者的症状，以每一个人的情形来做调整，会当减轻伊的症状。若是要买类似清冠1号的药啊，一个疗程就要自费1000块至3000块不等。有风声讲，这种类似清冠1号的药啊，可能会互纳入去公费的补助。卫福部是亲身出来背回。没有所谓类清冠，类清冠是中医诊所医生自己的讲法，我们卫福部没有什么类清冠，不能完全等于是清冠1号。在这个比例的那个基础之下，然后再更，因为每个人比如说喉咙痛多痛一点，或者咳嗽，然后比较黄啊怎么样哈，还有一些其他症状，他可能还是要在这个地方精神下再稍微做调整。有中医师指出，无论是清冠1号，或者是类似清冠1号的药啊，拢无应该为着防疫摕来做茶啉。卫福部嘛强调讲，清冠1号毋是用来预防甲保健用的，因为目前的库存量是到6月初10。另外，供应甲需求无平衡的情形，卫福部已经邀请8间药厂讨论工会调度的问题。因若即马嘛有风声讲，清冠1号伫咧乌市红化价1份大概5000块。中医师工会全联会表示，已经有掌握相关的资讯，拢会通报互检调来侦办。记者综合报道。接落来，带观众朋友来看国际新闻。讲到罗西亚拍乌克兰的战争，到今已经是第77天了，到今是还未战煞。美国国家情报总监表示，这场战争已经开始伫咧拖，看谁会当较久。而且罗西亚也可能讲，烦恼讲拖落去会战败，就用这个较激烈的手段要来对付乌克兰。另外，讲到这罗西亚去互踢出去联合国人权理事会了后，对初10开始由捷克布这个会加做新会馆。面对目前也看无停战机会俄乌战争，美国国家情报总监海恩斯70日参议院军事委员会组成的时阵指出，俄乌战争已经进入消耗战阶段。普京为避免战败，未来战局可能会真紧提悬。Combined with the reality that Putin faces a mismatch between his ambitions and Russia's current conventional military capabilities, likely means the next few months could see us moving along a more unpredictable and potentially escalatory trajectory. 俄乌战争第77天，俄军继续伫乌东发动攻势。原本外界预测，俄军成功占领甲控制顿巴斯地区了后，就会宣布停战。不过，海恩斯70强调，就算顿巴斯战争结束，普京也是延长战争，决心要建立通到涅斯特河沿海地区的陆桥。同时预测，战争衰期可能因爆点。And the most likely flashpoints for escalation in the coming weeks are around increasing Russian attempts to interdict Western security assistance, retaliation for Western economic sanctions, or threats to the regime at home.
全俄国有可能为阻止西方军援乌克兰提悬冲突，不过美国众议院召集议员通过对乌克兰400亿美金的援助方案，也予美国援助乌克兰经费达到540亿美金。乌克兰总统泽伦斯基切实表示，已经成功拍退俄军对第2大城哈尔科夫的攻势，同时呼吁国际社会协助解除俄军对乌克兰南部港口的封锁，让顿内比亚这粮食源赶紧出口，避免全球粮食危机恶化。I congratulate the Czech Republic on having been elected a member of the Human Rights Council. 俄国因为入侵乌克兰4月后联合国人权理事会停权了后，空出来名额70由捷克以157票赞成、23票弃权、9票取代。任期为今开始生效，一直到2023年的11月31日。公司新闻警员请评价。英国国会新会期伫70开机。女王伊丽莎白二世因为行动不方便，决定无要出席典礼，由威尔斯亲王代替伊出席。这是自从1963年以来，英国女王头一届无参加国会开机大典。这几年来，拢是陪伴英国女王伊丽莎白二世参加国会新会期开机典礼。查尔斯王储70前海军上将最后第一摆代表女王伫上议院议场发表有造地词，宣导强生政府这个会期计划推动法案内容甲施政重点。Her Majesty's government's priority is to grow and strengthen the economy and help ease the cost of living for families. Her Majesty's government will level up opportunity in all parts of the country and support more people into work. Her Majesty's ministers will continue to support the police to make the streets safer and fund the National Health Service to reduce the COVID backlogs. In these challenging times, Her Majesty's government will play a leading role in defending democracy and freedom across the world, including continuing to support the people of Ukraine. 今年有造地词内容有38项法案，比去年30项更加多。有经济、外交、国防安全、社会福利、交通、能源等，被看作是首相强生伫派对门风波甲保守党伫地方选举失利了后，想要提振施政成绩的努力。96岁伊丽莎白二世。在为70年之间，只有伫1959年甲1960年，也就是有安德鲁甲爱德华王子期间，无来这宪政予伊的执政。去年10月，女王住院一暗了后，就常常取消公开活动。伊讲徛甲行有困难，2月感染新冠了后，也互伊常常感觉精神无啥物气力。北京汉宫初到暗时临时发布声明，指女王因为行动不方便，决定无要参加国会开机典礼。国发布特许证予查尔斯甲威廉，授权两人代伊执行方式应该尽的责任。公司新闻王慧文评价。阿富汗的塔利班政权伫顶礼拜搁再颁发新禁令，要求女性出入公共场所，自头至尾拢爱包包起来，敢若剩一个目睭无包尔尔。甚至讲，若准无必要就莫出门，损害人权的政策，牵制到10多名妇女上街头抗议，要求塔利班就要重视女性的人权。就算可能会放掠，也无愿意点点。10外的阿富汗女性车走行上首都喀布尔街路，大声喊证据，拒绝接受塔利班政权颁布的新禁令，规定女性伫公共场所必须完全甲面甲身躯藏起来，才会当看到双眼。د حجاب د رعایت مواد هغه ښځینه چې د عمر په لحاظ زړې یا وړې نه وي له نامحرمو نارینهو سره د مخامخ کېدو په مهال به د فتنې له امله د شرعي هدایاتو مطابق له سترګو پرته خپل مخ ضرور پټوي。塔利班顶礼拜六发布新命令，女性上街路爱穿传统的规身躯砍掉的赤道里，无代志莫出门，踮伫厝的。女性政府雇员无遵守禁令，会互人死头路；男性雇员的某甲查某囝，若是拒绝遵守，原来会互连坐处分。阿富汗女性人权又搁倒退登去20年前。ما میخواهیم به حیث زندگان به حیث اشرف المخلوقات زندگی بکنیم، نه اینکه اسیر و بردهواری در کنج خانه در قفس خانوادگی بند باشیم و شوهرمان بره و لقمه نان را گدایی بکنه. ما این روز را هیچ گاهی نمیخواهیم. 不
不过，这个游行无偌久，就互塔利班战士阻挡。媒体原来互人阻挡报道，塔利班去年夺权了后，承诺要用较温和的统治，不过无偌久就变款。因上台到即嘛，已经对女性实施一寡禁令，包括一寡政治工作无要互女性做，禁止查某囡仔接受中学教育，妇女若是无男性亲属陪伴，袂使坐飞机。另外，也袂使甲男性同齐去游乐园。公司新闻齐婉玲编译。当日巴西举办的这听障奥运，咱台湾19岁电竞选手可乐伫女子100公尺下栏摕到金牌，也打破听障奥运有史以来纪录。不过，咱台湾对去比赛到今已经有14个人确诊了，另外还有5个人快筛阳性，等咧等待 PCR 采检结果。人生头一遍参加听障奥运，可乐先伫咧女子100公尺摕到铜牌。不过，伊是听障女子100公尺下栏世界纪录保持人，目标干达金牌。对开始到结束，可乐一路领先，以13秒91摕到金牌，破大会纪录，嘛是中华队的头一个金牌。伫颁奖典礼，会当真公平看到咱的会旗。我真的很开心，我做到了。跑的时候，我不会一直去在意旁边的人。咱的代表团目前摕到1块金牌、4块银牌、5块铜牌，同向破顶届纪录的成绩咧拍拼。不过，即马所传出讲有团员确诊，体育署表示大会防疫无照常，所有队员3天拢爱做一遍快筛。到5月初10为止，篮球有7个选手、2个教练，乒乓1个教练、3个选手，走标1个选手确诊，也阁有5个人快筛阳性，等咧等 PCR 结果。他只说勤洗手，然后戴口罩，马上居隔做各自的一个房间独立，并且也做非接触性的一个送餐。选手确诊了后，敢会当继续比赛？体育署表示，大会无明确的限制，会以选手的意愿甲咱的队医评估为准。对于先做确诊者的这个评估之后，然后在他们这个医院这个声明书之后，我们才让他参赛。团本部79个人，预定17坐飞机回来台湾。体育署讲，若是后续搁再有人确诊，回国的机场恐惊会延后，因为染疫的团员拢是无症状，也是轻症，所以暂时无按算要安排包机，会以照顾选手伫咧当地恢复健康为优先。记者综合报道。第2届全球新冠肺炎高峰会12要举行了，会由美国总统拜登来主持。咱台湾是搁再受到邀请，由前副总统陈建仁代表山顶出席，希望做伙来控制疫情。为了共同终止疫情，第2届全球新冠肺炎高峰会伫12月举行。主办国由美国总统拜登亲身主持。台湾伫头1届参加了后，再一次受邀请，由前副总统陈建仁用预录致辞的方式参加。陈建仁代表咱政府宣布，要搁捐150万美金，协助提升全球疫苗注射率。Taiwan pledged to donate a further $1.5 million to support vaccine coverage. The Taiwan model is an example of how a modern democracy can work transparently using technology to fight the pandemic. 外交部表示，伫 WHO 伫要召开的时阵，台湾持续用实际行动来显示台湾会当斗相共的精神，相信会当受到国际社会肯定。目前各国防疫政策渐渐走向开放，不过中国坚持清零政策，甲上海严格封城，也互 WHO 秘书长谭德赛警告，袂使继续落去。We have discussed about this issue with Chinese experts. And we indicated that the approach, will not be sustainable. And considering the behavior of the virus, I think a shift will be very important. 这是疫情以来，谭德赛罕见批评中国的防疫政策，也引起中国舆论的不满。就连联合国官方伫微博发布的谭德赛评论，也互人删除。即马中国疫情严重，除了上海持续封城，首都青岛也发布8大措施来控制，5、6场所拢关起。北京第2外国语大学因为校园封锁，发生规定抗议事件。公安机关现在决定要求现场解散。
北京10日为了进行大规模核酸检测，甚至中断大众运输系统，商场拢无人，民众的生活受到限制，都惊变做第2个上海。安尼，北京上有代表性的景点故宫博物院宣布10日开始暂时关起来，防止疫情传开。记者综合报道。讲到台海局势当咧紧张，美国海军第7舰队皇家港区初10的时阵通过台湾海峡，这也是美国军舰今年第5届经过台海。伫咧刚刚要中国军机飞过台海中线，袂输实地甲台湾呛声。国防部表示一切拢有伫咧掌握。面对着中国一直想要惹事端的行为，美国国家情报总监海恩斯表示，即马到2030年，台湾面对中国威胁，恐惊会愈来愈严重。中军最近动作正多，中国辽宁号航空母舰搁伫日本石垣岛南平一直出现，咱是密切关心。就伫这时阵，美国海军第7舰队发布新闻稿指出，提康德罗加级飞弹巡洋舰皇家港号第初10通过台湾海峡，这是今年第5摆，也是2礼拜来第2摆通过台海。Rio, we've conducted Taiwan straight transits before. It's not atypical for us. And you're right, this was another routine transit conducted today on the 10th through international waters in accordance with international law. 美国国防部表示，美南通过台海毋是特地，是展现美国对自由开放印太地区的承诺。特地主要是强军伫同一天邀台，都要进入台湾西南空域，一只武直接直升机飞过海峡中线，强度意味真高。这是自2020年9月，佫一摆有强机飞过海峡中线。国防部强调有暂停掌握。中共任何的军事活动，尤其是在我们台海周边地区，我们都可以运用联合勤监侦的手段，可以完全的掌握住。美南甲强机同一天出现伫台海时间点巧合，毋过军事专家分析两者关联性无大。毋过中国军事行动，美国国会正关心。美国国家情报总监海恩斯指出，即马到2030年，台湾面临中国威胁危机。Yes, I think it's fair to say that it's critical acute between now and 2030. I think that's absolutely fair. What is hard to tell is how, for example, whatever lessons China learns coming out of the Russia-Ukraine crisis might affect that. 毋过，海恩斯也认为中国更较愿意选择避免军事冲突的协约统一，来加紧对台湾的外交、经济甲军事压力。伫这敏感时期，美国国务院因为将美台关系简介更新，以图台湾是中国一部分这字句，引起中国不满。国务院回应对台政策无变，北京不应该就地发挥，增加对台湾的压力。记者综合报道。宝东一个家己市机关地灵，因为牵涉到炸领助理费风波，去互检调查已经压迫到2个月时间。警方今仔日侦查终结，认定地灵利用这部炸领助理费超过518万。犯案了后无悔改意思，而且佫甲这犯案的罪行赖互因已经过身的老爸，会依照贪污顶罪界起诉。这检方也希望法院就要判互伊当。越是打压我会越坚强，我绝对不会被击败。卷入炸领助理费风波，无当一家己市员地灵羁押将近2个月后，检方10日侦查终结，专案依照涉嫌贪污顶罪起诉，建请法院判重刑，要求执行有期徒刑24年。身为民意代表，监护选民的附托，那且利用职务之便诈领款项，败坏官箴那始终未见悔意，那建请从重量处有期徒刑24年。连任3届市议员的地灵，互人起诉的理由，除了违背社会大众的期待，检方佫重话批评伊犯后拢无后悔，佫甲罪过撒互已经过身的爸爸。回顾规个代志，检方指出，地灵10年来以亲友做人头，挂名申报公费助理，甲市议会支付的助理薪水，家己用超过518万。面对指控，地灵是透过律师来说明。检察官具体求刑24年，究竟他的标准为何？其实我们是感到不解。但是不管检察官具体求刑为何，带领议员都表示一定会捍卫他的司法清白到底。在我的眼中，议员他非常的认真，非常的努力的为嘉义市民做每一件事情。这次求处这么重的刑，我相信对他跟对嘉义市都是个很严重的损失。
民意代表用助理费案件一直上新闻，无当届台北市议员林永明，互人指控涉贪几了100万助理费，检方等立调查。高雄市议会议长詹丽燕涉用上千万，也互检方起诉。新党台北市议员潘怀宗，互人控告诈领333万，也搁伫树林地法院审理，也搁已经人入加价服刑下证台北市议员当中案。入内诈领助理费超过12万，最高法院判刑3年10个月定案。记者综合报道。校园停课新制度伫咧初八开始施行，拄好撞到这国中的期中考，若准有学生穿防疫假，成绩要安怎算咧？教育部已经发公文予地方教育局，讲这高中、国中就要经过校内会议讨论，调整考试是考几届，或者是用多元的方式来算分数。国小的部分是放定去认定，也会当用多元的方式来拍分数。每一个学生是拢真拼死，希望会当写出好的文章。台北市中安国中7、8年级第2届期中考，这节课是考写作文。11、12考试这2天，大部分的学生也是有去学校参加实体的笔试。因为大家都在考试，所以自己可能要照着自己的步调来读书，但是有时候会不知道怎么跟上学校的进度去配合。有的学生希望学习的脚步莫受到疫情的影响，要是去学校考试，不过要是有几啊个座位的学生无来。根据学校的统计，2个年级有60个，差不多是1/5的学生请防疫假。考虑学生的权益甲成绩的计算，后礼拜会安排补考。如果再不能够再补考，我们教处也会再安排第二梯次的一个补考。5大考科的命题老师啊，在重新出题的时候，也要注意这个试题的一致性。要出补考的考卷，困难的程度爱甲原本的考卷同款。出题部的老师都要加费心神。教育部初10暗时发公文予地方教育局。高中会当家己决定几学期，期中考要办几届，或者是采用其他多元的评量。不过，也是有真侪高中生无法度理解讲，是安怎干那坐伫较近学生4颗里的座位的同学，才会当请3天的防疫假。我们下课反而会一直在外面走动，然后会去厕所啊，或者是其他教室，可能还会去找老师之类的。所以只有9宫格的范围不会有太大的效果。高中考虑的方式是用坐伫较近学生4颗位的8个人做标准。这个方式是互袂少学生真不满，几个县市嘛表示袂得咧安尼办理。接续教育部有阁发公文予地方的教育局，内容写讲高中以下学校，若是因为防疫的原因要请假，学校应该放定认定的标准，予学生请防疫假，唔免强制要求爱提供证明的文件，嘛袂列入去出席的成绩内底。不过对学校来讲，确诊的人数愈来愈多，实在无想要增加变数。可比中安国中伫咧中昼举行考发挥了后，决定讲7、8年级的期中考结束了后，都甲9年级同款，采用线顶上课，一直到会考结束。记者综合报道。高雄目前的确诊人数已经超过3000人啊！高雄也推出全台湾头一个关怀物资站，高雄38个行政区拢有哦，而且会当由这确诊者的亲戚朋友直接去到区公所所设的这关怀物资站领物资甲快台汽车。虽然讲今仔日是头一天撞到落大雨，不过来领民众有关是真多。啊，这是他确诊者的人吗？对。啊，那你那个他的简讯呢？来领关怀包，第一关爱核对确诊者佮带领民众的身份。不管你是骑奥多摆，也是赛车行路来，现场有分流，确定资料无问题，公所准备好关怀包佮快台汽车。不过现场要受状况，有民众3天前确诊，嘛来领关怀包。李干事会送去你那边？就是李干事会给你们送，因为可能还来不及送。原来当无李干事送关怀包的民众袂少，不过市府表示，关怀包得来属爱初10下晡5点过后的确诊者，接到通知2点前后，就会当请亲友来代领。关怀包有酒精、泡面、佮点心，佮有互厝内人的快台汽车。因为李干事之前送到家，其实有点分身乏术。好，那这个就由同住的家人或亲朋好友来到我们的各领取站来领取，时效上也会比较高。高雄市确诊人数欠悬，关怀包得来属头一天，全高雄1点钟就发出251份，到中昼就发出1200份。另外，区公所表示，因至少准备200份，若是确诊增加，会随时补充。记者陈嘉文、罗伟哲高雄报道。
讲到咱国内确诊人数一直增加，医护人员的压力也愈来愈大。即马有真侪文学创作者以医疗人文的角度出发，记录这医疗前线和确诊者的心情。有学者认为讲，台湾即马上界需要的，就是这款正面的能量来鼓舞大家。确诊者逐工伫咧增加，第一线医护人员的压力哪来哪大？会将拖烧这冬瓜来，未少文学创作者以医学甲人文的角度出发，对武汉封城、急诊室状况到瘟疫的启示，探讨医疗病痛甲生死的议题。学者肯定这作品对医疗教育甲患者疗伤的重要性，也认为台湾即马整体应战需要更较侪正面能量。特别是在视觉方面的东西，很多一些新的图像的出现，好，那会让你觉得说，真的，大家想要去抒发自己心里面那一些恐惧跟焦虑的时候，你会用非常创意的方法去表达出来。我觉得在这个时刻是非常重要的。国内对2018年就开始做医疗人文的论坛，甲下领域的研究，邀请各国健康人文的学者对医疗救护、到人文教育分享国际面对疫情的经验，也培养少年创作者斗阵加入研究，让台湾在亚洲相关的领域有正出色的表现。开始有影接到足济国外的学者讲要来交流嘛，吼。其实台湾伫19世纪的时阵，就是全世界这个热带医学非常重要的一个所在，后手当然就是这个医疗人文，甲医疗历史，或者是社会科学，这可能就大家过来看讲，会当敢若过来合作啊。面对看袂到的敌人，安怎调整心理，真正做好甲病毒共存的准备，延续台湾防疫前半场的好表现，是这届台湾整体社会爱共同经历过的考验。记者阿敏真曾派文台北报道。新竹县正出名的景点内湾吊桥，七十早起发生火灾，这吊桥桥边烧出一个大坑。目前怀疑讲是有人故意放火，警方也正在调查这导火原因。天才伫要光，吊桥顶悬竟然有火烧起来。新竹县内湾吊桥传出火警，桥边烧出一个大坑，警方惊发生意外，赶紧把吊桥封起来。就闻到有烧焦的味道了。好像就是说有一点点那个人家烤肉的味道，还看到火这么猛啊！我认为说不是烧废弃物哦，好像在桥面就在烧火起，烧得很厉害啊！通知119消防队到场，立即以水线灭火。为了民众安全，内湾吊桥以柳泽溪护栏等封锁吊桥两侧，防止民众接近。吊桥是内湾当地热门景点，全长147公尺，也是游客到内湾一定会来翕相的所在。即马吊桥封闭，在地人烦恼，生意会大受影响。现在疫情严重，又再加上内湾吊桥又被烧毁，相信这对内湾的商家无疑是雪上加霜。目前警方初步研判是有人放火，所来吊出电杆。真紧找出犯嫌，记者刘君和新竹报道。伫咧屏东潮州的西雅公园有安一款网袂来的一款电火球啊，民众讲这效果是真好。公司也讲这目前是试办阶段，若种效果真赞，其他公园也会考虑来装这款的电火球啊。永暗的公园内底，一寡民众真自在咧行棋、开讲甲散步，拢无咧惊网仔会飞来搅扰。原来专靠这趴黄色的电火。这边是狮子公园哈，我们现在看到的哈，我们的景观灯，它所用的灯泡的光源是蚊子会在蚊子的眼睛里面会产生到刺激啦哈，所以蚊子会不敢来。我们换了这个光谱以后，我们整个公园里面蚊子就没了。热人的暗时，蚊仔夜夜飞，好顶几粒雷嘛无伊的法。潮州镇公所伫西雅公园设全地园头一搭会当赶蚊仔的电火，内底电火球啊是利用一种蚊仔会惊的光线来互因唔敢接近。那它之所以可以驱蚊，是因为利用它的特殊的光波，达到它的效果，不但省电，而且照明效果会比一般的传统的钠灯还要好。乡亲嘛感觉这拍电火有影有效，镇公所也讲，西雅公园试办的效果若袂歹，未来也要甲镇内的公园拢换做这款电火。记者综合报道。
伫咧屏东市的民生国小有一个老师叫做陈文德，伊本身也是一个囡仔册作家，已经出版10外套的故事册咯。最近还有2本新作品，拢是和汤拖有关系，带观众朋友做回来看卖。因为介大自然是真侪汤拖的儿童作家阿迪尔，最近佮新出2部绘本，其中的派草稿 Jack 就是咧讲龙珠回头的故事。坏螳螂杰克，他在讲一只螳螂，他一直在想要做坏事。大家都很怕他，可有一天他不小心意外的救了一只蚱蜢之后呢，改变了大家对他的看法。那他也开始思考，就是说那我应该是继续当坏螳螂还是当好螳螂？这是关于教育的部分。伫阿迪尔的作品内底，常常会甲汤拖，比如做甲咱人共款，会讲话、会思考，透过趣味活跳的生活故事，了解生态环境，嘛，互囡仔熟悉各种汤拖的模样甲特性。比如说，他们讲到昆虫的保护色啊，生物怎么去保护它自己啊，所以这里面有提到什么呢？他们当时这些昆虫为了要对付坏螳螂杰克，他们想出各种不同的方法啊，比如说，他找齿货去学习那个怎么拟态成树枝。伫嘉德堂的飞行大赛故事，因为住伫树林内汤拖，惊互人看破下手，拢无愿意参加飞行大赛。这时阵只有嘉德堂敢徛出来，为着比赛迷乱练习，最后破将堂的意料，赢得冠军。因为撞到了春象，然后呢，他春象发出臭屁之后呢，把跟他竞争的那个蜻蜓冲昏头了，就他飞错边，那最后乔云宠还是得到冠军。除了精彩故事甲汤拖对话，绘本后壁还有汤拖相片、形体特色、生态环境、海洋知识等介绍。阿迪尔望透过这个作品，会当加深囡仔印象，引起因研究汤拖兴趣。记者综合报道。有科学家预测讲，未来这5年内有50%的几率，全世界平均温度可能会超过巴黎气候协定所设定的增加1.5度。而且最近这极端气候是愈来愈严重，亲像南亚的天气是变较真热，中东也有风被影响。倒伫南极的风地徛过，也因为温度升悬冰冻扬起，未来这40年内恐惊着绝种。大捕出来的风地徛牛秘伫个徛牛爸爸巴肚下骹喂烧，这时阵徛牛妈妈去大海找食物。若到风地徛牛的生活期，南极海冰就出现安尼情形。啊，毋过即马全球气候变迁严重，未来这个生物器官恐惊消失，因为今年2月科学家侦测到南极周边的海冰面积已经减少到200万平方公尺以下，是40年来上低水准。Al desestabilizarse esa plataforma de hielo,los pingüinos chiquitos, los que están creciendo, los pichones de esa temporada, pueden no estar emplumados, no estar preparados para ir al mar. 过去3年，风地徛牛第2大生态地维德尔海的哈利湾，因为海水结冰伤过慢，伤早引起影响徛牛的生态。这只徛牛唔是淹死就是寒死。那状况继续落去，未来30年到40年内，风地徛牛恐惊会绝种。最近南亚遭捕一动，中东出现沙尘暴甲沙漠化这现象，拢显示极端气候出现愈来愈频繁，影响范围更较大。联合国世界气象组织警告，未来5年内底，全球升温幅度有50%的几率会超过巴黎气候协定所设的1.5度的坎站。As the temperature continues to increase, driven by the greenhouse gas concentrations in the atmosphere, 1.5 will become more and more frequent, as will global average annual temperatures that are even higher than that. 一份由全球11个无同款的气象机构所写的报告预测，2027到2026年之间，有9成几率全世界会有史上上热一年。到时阵，真热天气不只影响人类活动，也冲击到作物成长，引起欠粮危机。公司新闻王碧文报道。明仔载天气是好也是歹，做回来看预报，恁就知。基隆到新竹对22度到28度，苗栗到云林对22度到29度，嘉义到屏东对23度到30度，宜兰花莲台东对23度到29度。
平湖金门马祖对19度到27度。感谢各位观众朋友收看今日AM新闻，我是嘉豪，明仔载暗时7点咱再相会。